好声音的椅子转一次收费50万，原来金星当年说的都是真的。我知道他们浙江卫视内部很乱，而且就是制作平台啊、制作手段都挺低劣的。所以我当时我就一口回绝了。此前有知情网友爆料称，好声音导师转身遭明码标价，转一把椅子要50万，如此天价一时间引得外界议论纷纷。事实上，陈奕迅早早便为大家揭露了好声音的真面目。彼时他赋闲在家，剛好聽聞網絡傳言說好聲音這一檔節目有黑幕。我覺得其實好似幾好玩，又聽咁多即係嗰啲又話黑幕，即係咁多好鼓勵，我又就係好想入去睇下究竟有幾黑，或者有冇呢啲嘢咯。於是抱着十足的好奇，在該節目組又一次邀請自己後，他坐上了導師席的位置。期間果真讓他碰上了一件奇怪的事兒。當時他遇到了一個唱得不錯，卻不至於讓他摁下轉身按鈕的學員。後來導演問他該學員唱得怎麼樣，陳奕迅不以為意，只回了句還可以。有一個學員咁佢唱 OK 嘅，唔錯嘅，但係未至於我撳落去。係3個導師都係冇撳嘅。咁我哋請完之後，佢可能有時個導演見到我有啲反應嘅，佢就問我，佢話：誒，你們剛剛那個覺得怎麼樣？唱得怎麼樣？我都 OK 啊，咁閒聊一句啫，完咗啦。原本這個小插曲他是不放在心上的，只當作與導演的閒聊。不料過了一段時間後，陳奕迅居然在舞台上聽到了一個熟悉的歌聲，就是當時被淘汰的那個學員。差唔多最尾啦，喂，呢把聲有啲熟喎，再嚟聽到。我都懷疑，你講唔講得㗎？死啦！你講得㗎，出咗街㗎啦。我都會懷疑，究竟佢點解會又出現？當時他就懵了，不明白同一個選手為何能再次出現。直到導演喊話那英和陳奕迅為選手按下轉身按鈕時，他才終於明白，那些網絡傳言真的並非空穴來風。但係佢咧個導演係有叫我同那英話按一下，即係我諗嗱，因為佢係劉歡撳咗先，佢就叫我撳。咁我哋話，我話真係唔得咧，唔係就睇你真係唔得咧。其實不只是陳奕迅，當初劉歡之所以在節目最火熱的時候退出《好聲音》，也隱隱有這方面的原因。畢竟沒有一個正統的音樂人可以接受不以音樂為核心，反倒充斥着各種黑幕的節目。更別說近些年來《好聲音》各種騷操作越發猖狂。去年 Coco 李玟為尋找音樂人才來《好聲音》擔任導師，結果節目組竟公然在他面前做手腳，一通操作下來，最終李玟的高分學員輸給了其他隊伍的低分學員。看到這個情況後，李玟終於繃不住了，大聲為選手打抱不平。可任凭他如何質疑，節目組依舊不為所動，最終還是李玟自己發博解釋，此事明面上才算告一段落，但私底下節目組似乎還在暗戳戳搞事。總決賽錄製當晚，李玟腿肌復發，便跟學員說好兩人手挽手唱歌，遮掩一下自己的狀況。奈何臨近錄製，節目組臨時調整站位，硬要把兩人分開，他們甚至還將選手安排得遠遠的，導致李玟腿痛難忍時無人攙扶，再加上地又太滑，導致他無法堅持，摔倒在地。李玟也清楚是節目組在背地裡耍陰招，於是在結束錄製後，他火速刪除了所有好聲音相關微博，回了香港。他的大粉更是直接發藏頭詩怒罵好聲音是爛東西。其實多年來好聲音的奇葩操作數不勝數，無論是放音樂裁縫的歌在周董面前耍大刀，還是被那英淚眼婆娑淘汰的周深。對不起周深，我喜歡李維。哪一個不是在黑幕下被無辜牽連的大冤種？所以難怪跟節目組八竿子打不着一塊的陳佩斯也會內涵這節目，還真是全憑演技。好聲音把薛之謙請來擔任導師，就不把他家椅子給掀了嗎？畢竟當初在明日之子的舞台上，薛之謙可是敢不懼資本，當場揭穿黑幕的一個人物，也是化身於力挺的虛擬偶像何姿，即將面臨淘汰結局。節目組為了讓何姿晉級，便開始各種哄騙薛之謙，希望讓他投出手中一票給何姿，理由是不讓對方輸得太難看。薛之謙聽信了節目組的話，結果讓他沒想到的是，節目組言之早會淘汰的何姿居然順利晉級了，而他看好的選手卻慘遭淘汰。本來礙於大場勢力，其他導師都選擇睜一隻眼閉一隻眼，但薛之謙不一樣，他寧願抱着與節目組鬧翻、被訛封殺的風險，也要當眾揭穿節目黑幕。應該是個播出事故。對於上一輪，非常抱歉各位，我得到主辦方的指示，他們告訴我不要讓赫茲輸得太難看，所以要我投赫茲一票。現在反而讓赫茲晉級了，我覺得我有責任。今天如果是這個原因導致任何一個人走，我辭去新推廣這個責任。這樣一個以公平為第一的音樂人要去參加黑幕傳聞頻出的好聲音，想想就讓人覺得不可思議。要知道當初這節目可是被陳奕迅實錘了黑幕是真實存在的。不信你看，這位名叫董明碩的選手上台獻唱的一首《紅燒獅子頭》。咬了半口紅燒獅子頭，眉頭緊皺，他戴着剪髮抽，蔥薑蒜末樣樣都有，他簡直比以前靠老臭味。紅燒獅子頭咬完。
口才分明气氛手一说，并其为死在其中，有雄狮之心刚中在肉。旋律分明，完全照搬周董的印第安老斑鸠。新人长怕休息跟着走，这里什么奇怪的事都有，包括像猫的狗。印第安老斑鸠，平常话不多，除非是乌鸦抢了他的窝，他在灌木丛爬些狗。可就是这样，任谁听了都知道抄袭的歌曲，却得到了导师们的一致夸赞，何其讽刺！这歌就像给你度身定做的，你要是站在那店门口，我肯定进去；就是你要是在鸟巢，一定会把鸟巢都给唱。不过仔细想想，这波操作倒也符合好声音的日常行事作风。毕竟之前就有博主爆料，该节目一张椅子50万，看来这学员还是个妥妥的充值用户啊！如若不然，导师们何至于集体装聋作哑呢？所幸这样的人碰上了薛之谦，那可就是遇到天敌了。对于抄袭之流的事儿，老薛一向深恶痛绝，即便上节目，他也会毫不犹豫地指出选手的那些抄袭行为。啊，你那个副歌啊，你这个副歌有一段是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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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对不对？有，好，太好了。喜横着走，这里什么奇怪的事都有，包括猫的狗。听过这个歌吗？没关系，所以我跟你说，这是很正常的。你们写着写着啊，会顺拐到别人那边去的，但这不能怪他们啊。但是我只是为了公平起见，你们俩都有这个问题。反过来，对于那些有能力却被资本迫害的优秀歌手，薛之谦也始终将他们保护在自己的羽翼之下。当初出行动被质疑话筒用声卡假唱，导致其话筒声音被刻意调低后，薛之谦会特意与之交换话筒唱歌，以此证明对方的清白。熟悉的温柔，埋怨的温柔的不懂爱恨情仇煎熬的我们，还以为相爱就像风云的善变。在《明日之子》的舞台上，毛不易以一首《消愁》唱红了杨幂的眼眶，感动了薛之谦，却唯独撼动不了与资本为伍的华晨宇。这样一个优秀的歌手，屡屡走在淘汰边缘，每一次都是薛之谦力挽狂澜，将他一次次拉回来。按照人气来这么比的话，我一定是留4个人里面人气最低的一个，以防他再被淘汰。人气最低的是谁？是毛不易。不易下来，恭喜毛不易，选手第7个超级666。最终在薛之谦的支持以及毛不易自身的努力与才华下，他坐上了总冠军宝座，成为了对抗资本成功第一人。相信如果有薛之谦在，一定能改变音乐节目的恶臭风气，让更多真正优秀的音乐人才站在听众面前。